到小朋友特地蹲下击掌打招呼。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蒋万安一早参加士林健走活动，大抢亲子票。而现在更传出蒋万安太太已经怀了第3胎，蒋万安也证实喜讯。对，就是我太太现在又有身孕哦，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，那也是家里一个非常喜悦的事。即将升格当3宝爸，蒋万安笑意藏不住。只是资深媒体人周玉蔻脸书再预告，19日要公布饭店丑闻案女主角蒋万安强力回击。台北市长选举是我在选哦，不是我的家人，不是任何其他人。不止绅士再成选战焦点，对手陈时中前一天也针对疫苗争议再轰蓝白。心酸跟委屈啦，谋财害命，嘿，我感觉就过分啊啦。咱人唔是安尼咧做的啦，蒋委员来咧选嘛，去年讲我拢甲涂黑啦，讲话无算话啦吼，感觉看了袂讲安尼真爽快的是啊啦哈。陈时中只在乎他自己心情受到委屈，你可曾想过这些家属的锥心之痛？证明陈时中没有同理心。当大家在跑100米抢残疾的时候，中央的官员难道可以无动于衷吗？这样是这样做人的吗？至于日前才2度爆粗口批评签不投降同意书的蒋万安，反而把球回丢民进党。遵守宪法就不会有投降的问题，所以民进党应该要做的是签署遵守宪法承诺书。你要当一个民选的一个首长，你就要做市民的表率，你要把你自己的态度先提出来。炮打陈时中炮火猛烈，但对于自己身世及签不签不投降同意书，蒋万安态度却是差很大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赖美君报道。